不好。依依，你是坏人，我不要你，你别走开！依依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大声说话呀？他是阿姨的好朋友，也是依依的好朋友啊。不对，他是坏人，他不让我见爸爸，他是坏人，我不要他。依依，有什么话我们坐下来好好说，好不好？今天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他的情绪可能有一点被放大了吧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要不我去住酒店吧？不用，你先在你的房间里待一会儿，我去哄哄他睡一觉，等第二天就好了。你在这个时候能陪着我吗？叫好不好？好。漂亮阿姨，可以给我讲一个故事吗？好啊，那我给你说一个黑骑士的童话故事吧。黑骑士，没听过耶。没听过呀？那我们就说这个故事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把贝贝盖盖好啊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在海的彼岸呢，有一个国度，那里四季如春，花开遍地。你懂吗？特别特别的美。有一天呢，有一个小王子就出生了。他一出生呢，他的爸爸妈妈就特别的爱他。小王子就像依依一样啊，人人都很喜欢他，对不对？可是有一天，这个国度呢，发生了一些变故，他爸爸妈妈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，可能暂时陪不了他。可是在这个时候，小王子交了一个好朋友，就是黑骑士。但黑骑士从来没有摘下过他的面具，也没有人知道他长什么样子。为什么他不让别人看见他的样子？那可能有一些很特殊的原因吧。但是小王子自从有了黑骑士之后，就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不管遇到什么危险，黑骑士都会第一时间出来帮助他，保护他。